大家好，我是1年1班小树苗，我很喜欢和好多的同学和朋友一起玩，但是要跟小树苗在一起，我会吸收不到阳光和雨水，只要多给我一些些空间，多一些阳光和雨水，我就能一天一天长大，请帮助我长大。大家都知道，公投它是一个人民之间表现和民主的一个意义哈。但是我们在这样的2年的过程哈，其实都遭受到政府的一个无形的一些打压。比如说，我们刚刚在我们这个海报上面写了5点。第一点哈，它在审查作业的拖延。其实我们本来应该要跟一些市长选举啦、总统选举啊，或者是立法委员选举能够来结合在一起。可是呢，它就是因为审查会议的一个拖延，作业时间拖延。那第2点哈，投开票所给我们减少很多，因为他说高雄市选委会说没有经费的预算。我们高雄市的选举，市长选举是848个投开票所，立法委员也差不多。可是你知道吗？刚开始高雄市选委会说，你们这个公投哈，没有人会来啦，只有145个投开票所给我们。好，那时候我们真的就是很生气，怎么会把人民看成是这样子呢？后来我们就去争取，然后从145个，后来市长去争取。再来最后一点就是，他好利用公投公报，这个公报哈，我觉得真的是很夸张。整个这样的看下来，没有去把它区分正反2方的意见，好像这样子然后就是这样子直接写下来，主文，然后理由，再来就是市政府教育局的反对。更夸张的是，在最后一句话，政府教育局他竟然在公报上请人民投下反对票。高雄市教师会是全台湾非政治性议题人民团体第一个能够成案的议题，这是对台湾民主多大的一个进步。可今天很吊诡的是，南部刚好是民主进步党、民主运动、街头运动的前辈陈菊在当市长，从提案审查到今天公投的这样的宣导里面，我们来看一看，真的是民主进步党，包括陈菊市长的核心价值吗？我的答案是完全否定，完全否定了。所以今天我觉得我来参加这个记者会，我刚从高雄赶上来，我在想说，还有1个礼拜就要投票了，我们高雄市民对一个自己决定未来前途，甚至这个前途小朋友未来能不能脱贫，就是靠教育。这么重大的一个教育政策里面，很可惜的，号称民主进步的在野党执政的高雄市里面，我觉得消极的不推动，消极的不配合，消极的鼓励同高雄市民反对，甚至积极的在里面表达说要投反对票。我们到底是要给我们孩子怎么样的一个教育环境？所以我们一直认为说这个议题应该是一个全国性要关注的议题，因为少子化的关系不是只有高雄市，是全台湾的问题只是说高雄市它在教育经费的投资太少，然后它的整个少子化的情况也是越来越严重。那么我们希望从高雄市在地这一个民主圣地当中来讲符合公投法的精神，那么也从教育的关怀的立场来看。但是很可惜这样的一个议题出来之后，其实我们也不会，包括我们教育界自己里面的老师，或者是我们的台湾的这高雄市的市民或者一些社团，其实一开始都有带着一些指引大家会觉得说这是你们在独立自己这是你们老师在独立自己有时候我们在想，如果这个议题是换作是别的团体来提的时候，那会不会是这样的思维？可能就比较不会这样的思维但是我们站在一个教育者的立场，我们事先也会考虑到说，外面会有这样的质疑，但是我们觉得没有关系。我觉得公投的意义就在这里。在兴小学的25个人不会等同于东园国小的25个，那你怎么可以拿出？哎呀，我们以前教30个、40个、40个，不是还 OK 吗？现在你人民生的就是1个、2个，人民不会再用过去生8个、9个的时代来对待自己的子女。那我们在教育又怎么可以用过去对待40个班的学生的态度来对待现在的学生？所以班级降低。班级人数的降低，这是一个必要的配套方式之一。要当全民有共识，而不是政府一天到晚怀疑说你是不是想要让我多花人事费，你是不是想要制造我的麻烦，所以才来提这个诉求。错了，我们是因应少子化之下最正常的需求。